OK。耶、嗨，我叫 Alex，我是美食讲技师。今天在我旁边的是子睿，子睿，欢迎你。今天为什么来？我想改变一下我的体态问题，然后想让自己变得更加健康一点点。好。所以我们刚刚做完身体检查，接下来我们可以开始整体。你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准备好了 ，Let's go，来吧！哦，看到他的长短腿，因为他的骨盆有问题。如果你感觉不舒服、紧张、害怕、力度太重，就告诉我 ，OK？ Yes。好的，来吧，可以接受吗？可以的。好的。OK， 准备好了吗 Yes。 OK， 是吸气，呼气，放松。还好吗？还好。不错，Jesus。吸气，呼气。呼气。对，不错。呼气。还活着吗？ Yes， 还活着。哇，谢天谢地。哇。吸气，呼气。对，很好。哇，还活着。哇，不错。哇，很好。没去世吗？还活着。不痛吗？不会的。不会的。好。不会的。非常近。很简单啊。Alright， so 你可以吸气，呼气，对，非常哇，很香，不错。准备好了吗？吸气，呼气。很好。
好一些，对不对？不错。你准备好打包脚了吗 Yes. All right，来吧，Let's go，站起来。放松。用你的鼻子、鼻息、鼻呼，放松。哦，OK， Yeah，还活着。还活着。哇，放松，别动。放松，可以吸气，呼气，放松。好，不错。吸气，呼气，再放松。吓人的部分结束了。Yeah，啊，你知道。I know。You know。放松。好，整理结束了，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感觉自己像一个乌龟卸去了自己的壳，然后整个人变得很轻飘飘的。好，我今天是你的第一次来试试整脊 ，so 没有 PTSD 吗？ No，没，很开心。非常好。我和泽瑞在凯罗凯尔开了康，我祝大家春节快乐，再见，下次见，拜拜。